漂亮。直接拍得到。直接录影就有它，我直接拍照看看。真的太多星星了，我来减少一些星星。OK， 然后加一个渐层景光镜。太多星星了，像月亮看起来好像太亮了。哎，变很可爱的红嘴笑脸，这是笑脸，然后这也蛮可爱的红嘴笑脸，然后旁边星星让它少一点好了。有吧，咦，可爱，这样可以，很可爱的红嘴笑脸，好像在嘟嘴啊。再来，让它红嘴一点，很可爱的。手工，狮子座。哦，上次看到狮子座是在武林农场拍双子座流星雨。